老铁们到哪了？简简单单，今天吃一个牛肠头啊，这玩意儿多多少少有点臭，哎，好吃不敢得意，哎，咋吃都不够，哎，开喽！清水煮的，没盐腥味儿，蘸大面，不拉孙子，你就会拉牛粪牌子，咋没拉孙子呢？这可老得劲儿了，老盖，哎呀，堂堂冒汗。